十多年前，俺家有好些姐娘，那年都来到搿搭生蛋，但是后来他们全部在外头。 地下水泄了，别神神叨叨的，行吗？我刚出任务的时候跟你一样，总想搞一个大发现。我们开车出去吧。去哪儿啊？其实我很现在就可以出发，到了树林那边。 在车上睡一夜，早上就可以看见很多鸟。你们听听鸟。